欢迎收看《国民大会》，各位相关朋友，大家晚安，我是虞美人。那么鸿海呢，这个强拉日本，然后呢进军美国，让三星呢非常的紧张。为什么鸿海制造会让三星如此的皮皮挫？那么另外我们要第二个主题告诉你，日本的刀对上德国的锅会产生什么样的撞击？首先邀请第一位特别来宾是我们的世聪，大家好。好，杰明，大家好。好，还有一位是我们的这个庆龙，大家好。好，商务舱的朋友是我们的财经专家赖宪正老师，还有杂志副总主笔李建新先生，大家好。好，我们首先要请世聪来告诉我们全球电子业的巨人。对，那当然啦，我们知道说目前全球电子业营收最高是三星公司，但是三星他一直很怕有一家公司有一天会超越他，那个人是谁呢？他们就担心鸿海的郭台铭董事长有一天会超越他。那为什么这样子呢？事实上，鸿海郭台铭董事长今年以来所有的布局几乎都是完全冲着三星而来。大家讲说为什么是冲着三星而来？第一个，他最近不是到这个美国跟中国大陆去设面板厂吗？那为什么要设面板厂？大家知道，其实美国跟中国大陆的这个电视面板啊，是全球前两大市场。那在这两大市场中间，三星的市占率都非常高。那你看，他现在到美国设面板，未来我是 Made in US， 我跟这个三星拼，当然有这个优势。另外一个，我在中国大陆的话，我是用夏普的品牌在打，所以夏普的品牌的话，是日本高价的这个品牌。那用这样的方式，那但是我的产品却是中低价的这样规格，所以 CP 值非常高。所以它等于是用电视来卡住这个三星。另外一个，在手机的布局方面来说，它除了已经有日本的这个夏普的这个品牌之外，最近传言说他要去买这个日本的富士通，因为富士通可能会把那手机品牌卖出来。哇，那你看他在日本的话，夏普加富士通，这是一个非常强的这个组合。对，那另外一个在这个国际市场，他还有自己的 Infocus， 还有自己的 Nokia， 所以你看他已经超品牌方面已经跟三星好像有点直接要对杠的一个状况。那还不止这样哦，我们看到说，事实上他这几年的这个他们的布局里面，他一直往这个三星以前最擅长的领域，三星以前最擅长什么？面板。还有半导体，那你看它面板的话，它设了这么多面板厂，当然是卡在三星的电视面板。半导体呢，你看最近不是一直说它要收购微这个所谓东芝吗？那虽然说最新传出来的消息是东芝好像要卖给微腾电子，那这一次原本是东芝要卖给这个美日韩的联盟，那这次最新传出来的消息是微腾跟结合了一些这个日本的公司，包括说产业革新协会跟这个日本的这个投资银行，要跟美国的 KKI 要拿下这个东芝，所以有一点点。郭董在这一块好像有一点点没有拿到，但是整体而言，他的确对三星的威胁非常大。哎呦，郭台铭的拿手绝活叫做逆转胜。对，但是事实上之前拿夏普不是也是说黄了吗？对不对？对，没错。那事实上我们看到说，其实不止我们在讲，连韩国媒体都警告三星，就是说有一天鸿海一定会变成你的大敌人。但是呢，其实韩国的媒体是这样认为，就是说虽然鸿海 cost down 能力非常好，但是它在技术的层次上面来说的话，其实不如三星。但是鸿海厉害的是什么？你看它不只是跟美国、日本关系都很好，它的筹资能力还有并购能力这些都非常。厉害，所以假以时日，他可能会变成是一个三星非常重大的一个敌人。所以他这个韩国媒体不断的提醒这个三星，就是说鸿海郭台铭一定是你未来最强大的敌人，你千万不要忽视他。三星是国家队在支持，对，对不对？是，鸿海是全台湾的支持。为什么？台湾的这个鸿海的这个母公司、子公司、孙公司、孙孙公司，在台湾的公股银行借款是超过1兆，对不对？如果没有我们这样的一个支持，是不是哈？而且他也造就我们银行有利息收入啊，不然如果他把1兆还掉之后，台湾的银行都疯掉了，头寸，我钱要借到哪里去？对不对？这礼拜有几个大事情？对，那最大的就昨天晚上11点了，台北时间11点在纽约，三星的 Note 8正式的开这个正式的这个。发布了。那 Note 8呢？先看它3个月有没有爆炸嘛？应该不会了，因为它第一个要摆脱 Note 7爆炸的一个耻辱所以经过2年的一个筹备，这两年也蓄积了非常多的它的爱用者，所以昨天晚上全世界都在关注。那 Note 8呢？我们现在这个是我们的把 Note 8放大版，它是6.3寸的，那这个是 Note 5。它是5.5寸，所以它目前来讲它是无边框的。那另外呢，它最主要今年有很多的一个改变了，就是它的一个智慧笔。它智慧笔以前我们是用手写的，比如说翻译的话是一个字一个字的翻译，这一次是一整句都可以翻译。另外以前我们用手写的话，它是用那个一般里面的印刷字传给你，现在不是，把真正的字迹可以直接传给你。哎呦！
这厉害喽！真的是亲笔签名哦。我们常常遇到很多，就是说每人你要签一个那个同意书，都没有办法，没办法，你要还要用传真。现在可以哦，你每人签了以后传过去就有那个法律效应，而且这里面 就比较多的创造，对，对不对哈？是。那另外它有三个这个手机的一个镜头啊，那内镜头是800万画素，那外镜头是双挂的外镜头，一个是广角镜头，一个是望远的一个镜头，这两个镜头里面还加上 AR， 就是实境扩充，就是说你现在在，比如说你旁边有一只狗，那你可以把狗戴上钢盔，你可以那个下载它的 APP 里面，另外 APP 可以两个 APP 一直同时来使用，就one方面我们可以用 LINE， 一方面可以上脸书，可以把我们的手机切割成两个那个画面。那黄水黄尘，那种简单的啦，那种贵气的哈。虹膜辨识，咱较早讲的，不管是用眼睛的，用脸型的，那增加嘛 ，double check， 这样比较安全。那最主要这一次很奇怪，在台湾是第一个上市的国家。另外，李在镕这个很奇怪，就8月23号他的 NOBA 发布，8月25号要宣布他的最终宣判，到底要不要判多久的一个时间？所以你看哈，他虽然在里面哦，但是他决战于千里之外啊。对啊，对不对？嗯，表示他的公司营运完全没有受到他在里面的影响，完全没有，因为他2月17号就进去，到现在还关在里面，关在2平大的一个房间里面。所以他在拘留所里面参与了投资并购的决策。三星股价创新高，因为这是韩国的惯例，尤其是三星这么大的一个国家，在三星在韩国它不叫三星集团，叫三星共和国，因为它的 GDP 占韩国的20%，等于是一个国家的。是是，所以还有一个就是说，它有些特权，但是它有一些要掩人耳目的，为什么？它跟杀人犯关在一起？对，没有，那是在里面呐，不，两个人没有关在一起啊，就是说它里面同一个监狱，同一个监狱里面有杀人犯，但是它跟律师的一个会面哦，完全没有次数的一个限制。另外，他们还可以在外面，在监狱的外面再租一个临时的办公室。如果真的企业发生危机的时候，可以用借体的方式去那个办公室去做办公。OK， 好，他真的安排的非常好，厉害。所以这一次对三星的股价完全没有影响，所以关到死也无所谓。所以如果 Note 8这个一枚爆炸又有这些功能，又受到消费者的喜欢，他再创一个高点是没有问题的，应该没有问题，对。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们还在讲 Nokia， 为什么？好像是历史的故事哈。因为没有，我跟你同意美人说法，因为事实上在前年的时候，这个郭台铭跑去印度把 Nokia 厂买下来的时候，人家说，而且买下他的这个名字的使用权的时候，人家说，郭台铭是疯掉了，因为 Nokia 早就已经在智慧型手机里面已经消失掉了。那这沉寂了快一年多，突然之间。会不会王者再现呢？我现在手上拿的是放大版的 Nokia 8，也叫8。好，这放大，但真的面积大概差不多是5.5寸的哈，大概这个面积哦。现在问题来就是说，苹果业绩不断上升的时候，郭台铭一定要出海口啊。那出海夏普让他得到一个很大的激励。你知道夏普在去年的时候全球的电视机只占第7名，现在已经飙到第4名。这对于郭台铭来说，这是一件。多么乐的事情！如果他今天能够让 Nokia 王者再现呢？好，我们在这市场上有这个2万、3万的，好像刚才我们信哥谈到那个 Note 8可能都要快3万块啊。但是事实上，在中国大陆最热卖的手机在15000上下的台币的这个价格，他看准这个市场 ，Nokia 没有机会啊。因此，他有个绝妙的秘招，他找谁呢？我们知道手机镜片里面有一个王者叫做蔡司，用过蔡司镜片都知道。即便在光影之下，依旧在暗的部分还可以看出它的这个层叠感。好，这个我手机上有一些这个它的照片，就是它有它最著名的就是在那个木瓜树从拍往上，那一般你往上看，你的手机一定会逆光。没有，它不但是叶片漂亮，连包着木瓜旁边那些包裹都可以明显的照出来。这是蔡司最厉害的事情，就是即便逆光一样有层次感。它这一次很一口气来一颗。两颗，然后这边还有一颗，总共3颗。好，这也没什么了不起。最厉害的事情是，它可以我这样子对着庆隆在拍的时候，我自己也可以拍。然后我在介绍东西的时候，让人家就知道原来庆隆在我旁边一起吃这碗面。它可以同时间两边拍下来，而且直接上传 FB。
所以它可以直接两边镜头同时做，那用同时画面去展现你周围的这个视觉感觉。但是不要忘记一件事情哦，这应该是选项吧，要不然那种拍人家那个不雅照的自己也会进去啊。如果他需要把不雅照把自己放进去，那我也没办法。好，这是合成照。对，他这个他这个特质就是要让人家是说我有这种所谓的临场的感觉。比如说我现在说我真跟虞美人在一起，那我就要这样拍，现在不用了。我说我跟虞美人在一起，我这样拍的时候也可以拍到虞美人。美人在旁边，所以这个一定是很沙，重要是用蔡司。好，那这个手机呢，它现在用的是 Android 7.11 版，为什么这个版本呢？因为如果将来 Android 如果率先升级的话，它学乖一件事，当时 Nokia 就是因为这个系统出了问题，所以它这一次一定要用搭载最新的 Android 系统，而且只要 Android 有升级，比如说将来 Android Pay。他一定也把它摆进去。好了，那这个手机还有什么样的特质呢？当然，它是该是属于全面铝合金打造。那么曾经有人说一句话说，如果郭，因为我们知道以前 Nokia 一款手机哦，叫做3310，当时还是功能性手机啊。但是为什么 Nokia 3310这么凶猛呢？是因为有人做了一个广告，手上持一把武士刀，把 Nokia 3310放在这边，直接给它砍下去，刀断。没事，刀有没有断？我不知道，金融讲的，好，直接砍下去，手机没事。那么中国的网友就说，如果郭台铭的 Nokia 真的能做到跟以前 Nokia 一样，就是武士刀挥嘞，哇，那可能在中国大陆可能就是没有敌手。那价格也非常亲民哦，它的价格在大陆大概是3700块人民币，大概是市场的均价。那欧元是大概599块欧元，那折合台币呢是17000块。那重点来的事情是，郭台铭这一次 Nokia 8他一定要胜利，因为这是他夏普之后在手机另外一个很重要的自有品牌的手机。所以 Nokia 8算是郭台铭的。是的，现在品牌已经买断了。所以也就是说，其实光是在售价上面来讲，它就有很大的力气。它是完全针对中国大陆，对，因为它最大的市场一定是大陆，是可以确认的。好，那另外一个这个 Made in Taiwan 的这个我们的 HTC， 对不对？哈，也不可小看。对 U 十一这一款手机啊，被号称为地表上最强手机。它除了它的外观非常漂亮之外，它强到哪里啊？哇，这个一定要示范才行哦。它强到，因为它这整个背面它是采用所谓的大金刚玻璃啊，号称啊从这个角度、这个高度放手摔下去不会破掉。所以这个其实很重要，因为其实我手机挂掉啊，要么就是摔到地上，要么就是掉到马桶里面。它的话术呢，或者它摄影话术是120万话术，而且它另外一个功能就是，你看我的手指头完全没有碰到这只手机哦，但是我却可以开启它的照相功能。我手完全手指头没有碰到它哦，它完全是用侧边的去按压，然后就可以让它有一个所谓的照相功能的启动。那除了这个部分呢，它还有几个亮点是我觉得其他手机没有的，就是它搭载的这个所谓的这个耳机，不要小看这个耳机，没有什么，这个耳机搭配了这一款手机之后啊，我跟你讲，年轻人买手机没有耳机，那等于是没有手跟脚了。对，而且他听音乐，就很多人在搭捷运的时候啊，会把那个手机音乐开得很大声，因为外在的环境比较吵。对，但是这款手机跟搭配这款耳机啊，它有一个所谓的主动降噪的功能，主动降噪的功能就可以把你外在的环境。所以你就不用开那么大声，对不对？对，那开那么大声对你的耳朵其实是有伤害，而且真正有紧急状况你会听不到，对不对？对，所以这个有主动降噪，其实对于这个的一个市场中确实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噱头。而且过去这种主动降噪的耳机跟音乐播放的功能，只会用在一些高级的那种，你看到必吃那种很高级一台要10000多块的那种耳机上面。哎，我是不是有一点太那个小人之心呢？我总觉得 iPhone 要出新手机之前，我的那个就会。怪怪的，你知道最近一下是没有网路，然后就那个 K K 呢，最近那个 K K 的状况，故意的相机通知你要换了是吧？对啊，我最近我的用 iPhone 的时候，我发现怎么过一段时间它自己就断掉了，有可能哦。它就是要告诉你新的手机要换了，对，好，那看一下嘛哈。对啊，除了这款，其实它还有一个就是，一般来讲我们台湾的上网都强调4G 嘛，但是很多都假4G。因为其实4G 的频道啊，全球一共有41个，但这款其实号称在台湾，其实全频道在不管任何角、任何的一个城市，你都可以享有到4G 的速度。那个 FB 赶快按赞，超过100个我就摔。有了吗？有了吗？那我赶快来按赞。所以一定要摔的、啊，不摔再看怎么可以？而且是别人的手机，我们在乎什么？确定？我们有困难吗？赶快来按赞。可以吗？
这个高度你摔了摔了摔了，你干嘛那个表情啊？这个高度你都不敢让我摔，你刚才讲什么？敢不敢？摔了 ADC 的股票大涨，敢不敢？敢摔，那不是我的摔哦。FB 按赞100个了没？摔哦，摔了摔了摔了。啊、哦，还好啦，没有，你要再高，要再测试高一点呐，再高一点。看它的玻璃有没有坏掉？真的没有坏，没有坏，蛮厉害的、啊。我才一拿起来，它就有我的脸的那个、欸的的，对啊。而且它照相功能不错，很漂亮。我上次 iPhone 在这样摔，皱纹少一半。我上次 iPhone 这样摔玻璃就破了，玻璃。我上次 iPhone 这样摔玻璃就破了，会。对对对。好，我们接下来要讲的是这个大陆的手机，对不对？是，就是刚刚青龙哥讲的 U11，我现在要讲的是 RC。我们手机哈不会一天到晚拿来摔，但我们会一天到晚拿来干嘛？拍照。好，那这个 R11 呢，这 OPPO R11 它强就是强在它的拍照功能。你知道它的前后镜头2000万画素，而且呢它那个广角镜头就高达了1600万画素，而且它还是 F1.7 的大光圈，那个光源是绝对够。好，美人姐你知道吗，它最重要的是在于说它的整个美颜的软体。我不在乎那些，你只要告诉我给不给摔。哎、欸，它的强调的功能不是摔啦，它是很漂亮啦。然后因为你知道吗？那我摔摔看。哎、欸，这个不是我的哈，这我们刚刚虎镜哦。但是我可以相信，但是我可以保证它真的拍起来很漂亮。因为你知道吗？听说它里面的那个软体哈，是经过前前后后数十万套的那个模组去测试，说哎怎么样那个肌肤是最漂亮，肤色的修正是最漂亮，光源是最漂亮，还有美颜。是最漂亮的，所以说哈，这个东西在整个大陆哈，尤其在女生的市场是大为疯狂。好，这里呢，我觉得口说无凭，我刚好在节目前，我有跟一个国际名模一起合拍一个照片哈，你看有水吗？好。这个整个的效果，你刚刚就是用这个拍我啊？是的，我刚刚就是用这个拍你。好，我跟你讲，因为用美人姐不准，美人姐用什么相机拍都漂亮。好，那就要看我这个部分了，我就来看看我这个部分，这是什么叫做整容前，什么叫毁容后？哦，不是毁容后啦，就整容后。你看，连我拍起来都可以这样子高高帅帅的，就可以知道说这整个它的整个所谓的一个美肌功能，还有包括它的照相功能是有多么强。好，那说到这个的话，大家一定会觉得说，那它到底有多卖？很年轻哎，这个步步高集团董事长，因为1977年制的。好，然后大家如果不知道，大家可能会想说 ，OPPO 一闹偌厉害，可是你知道它在大陆的销售已经是第一名了，而且曾经有一度它在全球的销售是超过了 iPhone。好，可是呢，你知道吗？这个人是非常的传奇、哦。来来来来来来，看一下这几个字，2000亿人民币。对，而且你知道吗？他会这么成功哈，有一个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他很乐于跟员工分享。听说他非常的授权，因为他现在已经长居在美国，可是他的公司有三大主管去掌管，他就跟他那三个兄弟讲说：“不要紧，你们就放手去干，干好了我就给钱，干不好没关系，不要有太大的压力。”那他怎么给钱呢？因为他本来的股份有70%，他就开放给员工认股。可是我们认过股的人都知道，说有时候认股这 gain 啦，我根本都没钱。可是你知道他还借钱给员工去认股，然后就是从那个股利跟股息里面去偿还，所以你就可以知道，就是说，哎，他怎么收揽人心。然后为什么这些人可以帮他创造出这么好的产品，其来有之。所以呢，刚开始摔别人手机不心疼嘛，哈，但是给摔不给摔，其实你知道，这一个产品在一个整个的研发成长到完整之后，其实它要经过很多的测试，而这一路的过程里面，包含是在贯彻一种精神，一种工匠职人的一种精神。所以其实有时候一个产品不是只有功能而已，它卖的是一个精神。待会儿来我们跟你聊一下这个部分，谢谢。谢哥问一下，刀这件事情哈，刚刚讲说劈那个手机，对不对哈？对，刀是一个很真的、很磨人的哦。对，
那我们看到刀，其实如果一个专业厨师的话，他一辈子最梦寐以求的就是一把好刀。那一把好刀很难求。那其实在全世界有做刀最有名的，第一个是日本，第二个是德国。那这两个国家在17世纪的时候，刀它是冷兵器，不是你想做就做。你如果你的刀艺很好的话，你就变成国宝，就国家把你抓过来，哎，你就帮国家去做一些武士刀等等。那目前来讲，日本制刀最久的，到目前还留存的，就是在京都有次，我们看到一把刀30万日元那个，已经230年了。他制刀到现在已经230年了。他的刀一把，他是收藏品，每一只刀都有刻那个有次，然后刻那个制刀师傅的名字。你一把刀30万，等于台币8万块，很多人还一直在买。那日本来讲，他们就是对人体工学，他有相当的一个研究，包括刀柄八角形。对对对，以前我们台湾的刀都是圆形的，伊安尼较袂骨。嘿，圆形，咱若切鸡肉有无？切起来啊。我巴桑那么手，当时也无随时洗啊，吼，迄刀会滚的，电刀危险的吼。另外，咱来看，因咧啥物刀拢有啦，包括像你若要杀河豚，有河豚的刀；杀金枪鱼，有金枪鱼的刀。金枪鱼的刀跟武士刀一样。哎，杀 tuna， 对不对？好，那金枪鱼那个刀，在那个2007年的时候，鸟取市有一个渔产公司拿着金枪鱼的刀，有三个流氓来找他麻烦。也有拿着手枪，也有拿武士刀，他就靠那一把金枪里的刀把那三个人撂倒。这是做刀的功用吗？没有，这是代表。我们知道在日本来讲，我们常常讲说花道、武士道。对，比如说一个花道的老师跟武士道的老师比赛，结果花道老师还赢了、就是说他的道，他的其实万法归宗都是一样的。另外沙西密刀，沙西密刀最主要是柳叶刀，那柳叶刀就跟柳叶一样，沙西密刀它是不能碰到骨头，不能碰到鱼刺的。沙西密刀就切下去一定要非常平整，不能粗糙，不能让那个鱼的腥味它会流出来。所以真正一把好刀，切面包不会掉屑，切水果不会流汁，切鱼不会有腥味。所以我们来看，他们有很多刀，比如说牛刀，牛刀就是粗的啦，哦，所有的吼庖丁解牛，去几刀啦，再来薄刃刀吼，美人你应该知道，有一种叫做山药面，光是练那个山药，切成细细一丝一丝，然后做成面，那要3年的时间，一定要薄刃刀。而且你知道吗？切洋葱，很多人会流眼泪，对，其实。洋葱当然它会这个汁会刺激，会散花。那我们切洋葱呢，大家切到一颗半才会有一点眼睛红，为什么？因为我们的刀好，好刀，因为很薄，它不会流汁。你一般那个刀呢，因为切菜刀切洋葱，我告诉你，你五刀你就流眼泪了，你根本在锯那个洋葱，所以一锯下去，刚好那个汁都这样喷出来。对，我们那个啪啪啪根本还来不及。他就已经被我们切完了，所以我是去法国上料理课的时候，我就说奇怪，为什么用老师的刀，就老师没切都没有流眼泪，原来是刀好。对对，所以切蔬菜要很薄的，尤其是切洋葱。对对 对, 對，那像宰鱼刀的话，它可能会碰到骨头啦，宰鱼、宰鸡啦，那个刀，那个刀你不要看，最主要是什么？它的钢，好的刀一定要配好钢。比如说要用这个3木2矾钢啦，它里面有很多的一些合成钢，他们都有经过研究，然后比例经过几百年的一个去抓，把那个最好的黄金比例抓出来，所以每一把刀都可以用20年，可以用50年的刀。那你想说，这么认真的做一把刀，跟那种量产的是规模不可比。可是也就因为这样，它保了一种职人的精神，对不对？另外服务也可以做到职人的这样状况。我们先讲一个场景，大家试想看看，有一家电器行，它周边都是那种大型的量贩店哦。那大型量贩店呢，它每一年的毛利还可以维持大概这个39%，将近40%。因为我们知道一般的量贩店的话，毛利率大概20%很了不起，它居然是40%。而且你知道吗？事实上还有另外一个，就是说，因为它的价格没了，我跟你讲，一个50寸的电视，一般的在外面这个所谓量贩电视卖17万日币，但是这一家量贩店他卖多少？他卖32万日币哦，一样一模一样的产品哦。那这家电器行叫做电话三口，他事实上为什么会这样？他主打就是一个高价模式，因为这个社长啊，三口免，他一开始的时候，因为他的家电行在旁边就是量贩店，他想说啊，我如果跟他们拼低价，我一定拼不过，所以他改走什么？我要走一个高价量贩的这种状况，而且我要用厚利长销的这样的方式，那你要做到这样的话，你一定要让客户买单啊。他就想说，他观察，因为日本老龄化越来越严重，他想说，那我这个老年人口或许是一个我可以切入的这个市场。譬如说，他现在主要的客户就是50到60岁的这个客户，80岁以上的。就是我啊。
80岁以上的客户也是他。为什么？为什么这样子？我们讲几个例子。第一个，譬如说我们要冰箱，电冰箱的时候要修冰箱的时候，他说，哎、欸，因为很多人就是说不想修冰箱，要换冰箱，他就说，那我没关系，我可以直接帮你先把你的这个食材，因为冰箱里面可能很多食材嘛，那老人家整理可能不方便，我就全部帮你整理出来。那另外一个什么？很多老人家他自己家里面做料理的时候，刚才宪哥讲到刀要很利嘛，而且我没想到刀不利怎么办？那这个电话三口他们还买了20台这个磨刀机哦，他去这个客户家里面的话就知道说，哎、欸，假设你的这个刀不利的时候，哎、欸，我来帮你磨刀。那甚至很多老妈妈、老奶奶，他们现在不会操作现在的电子化产品，以前他可能会按这种录影机的这个录影，但是现在这个数位化他不会用。那这个电话三口，他们每一个服务人员就会去拜访你，就说，哎、欸，你现在需要什么样的服务啦，我就帮你服务啦，这样一个状况。那甚至他们主打就冬天啊，他们很喜欢卖电冰箱，因为日本冬天冷嘛，冬天冷的话，电冰箱的东西要拿出来的话很方便嘛。嗯、而且他们把每一个客户，譬如说你这个产品大概买了多久，假设你这个电视买了多久，这个冰箱买了多久，他们都全部记录下来。他们甚至还知道说，哎、欸，你可能冰箱快要坏，他们還主动去拜访说、啊，你要不要换冰箱，要不要这样子？你看他们用这种服务，然后去打中这个客户的心。也就是说，因为你这种服务太好，所以很多他们那种始终客户，那种老妈妈、老阿嬤啦、老伯伯，就说哦，我即使啊，没关系啊，他贵一倍我也是要买、啊。我跟你讲，我就是他的客户。对啊、嗯，我这种人就是他的客户。是。我20年来我没有在量贩店买过这个大型家电，嗯哼，因为我不知道怎么办。对，所以我坏掉不知道怎么办。对，我都是去那种所谓的营造，有种卖台湾有种电器行，他会卖各种品牌的东西的那种。对，我都好怕台湾这种店不敌量贩店，然后就整个就消失了，你知道为什么？因为我要换冰箱，我一定打电话给他，他会帮我把旧冰箱处理掉，然后新的冰箱过来。然后我要买那个瓦斯烧瓦斯的那个烘衣机，因为那个才烘得快，因为那个小孩那时候小啊，那全身都是泥巴，那个衣服要很快可以干，因为住校这样。所以呢，我就说拜托你帮我找这种东西，他就会帮你找。然后呢？装冷气我也是找他，因为这种家电行就是什么都有。然后有一天那个冷气呢，就刚好装在我的床头，然后上面我这边装冷气，上面楼上也是在这个地方装冷气，它的水就一直滴到我的冷气上面，所以我打刚困的心就滴到滴到滴到，我都快要疯掉了。我就只好打给他，我说你有什么办法帮我把这个声音去掉？再看加个棚子还是加个什么？你想个办法那样子。就后来我回来之后，他已经做完了。我说你怎么做到的？他说我帮你加了人工草皮在那个上面这样子，你是不是很棒？那我另外想要问的就是说，是不是有一种可能，这个冷气贵一点，可是因为它如果让我们更冷、更省电，其实是有市场的。对啊，其实台湾的大金冷气，其实在国内的消费者其实是蛮趋之若鹜的。它虽然贵，但是还蛮多人热爱用的。那大金这家日本企业啊，在这几年算是日本企业的旗袍，因为你看到你这几年想到日本企业 Sony， 想到 Sharp， 想到东芝，每一家都快摇摇欲坠哦。但是大金的股价，我们光从它的股价，2012年的时候才在2154日元，到目前为止已经来到11825日元。哇！当所有日本企业摇摇欲坠的时候，一家做冷气的企业股价却涨了448%。他只做冷气，只做冷气，他没有其他的产品，对啊。那他的利润啊，也从2012年的5亿美金，已经来到现在目前来到14亿美金。这是一个非常神奇的一个故事哦。那大金它是其实它成立在1924年啊，原本是日本的一个兵工厂。那二战之后啊，它就决定转往到空调的部分。那二战期间，它还正在帮日本的海军设计潜艇用的空调，那就显示出它在空调的技术能力。那我觉得它企业能够成功的很大的一个原因，就是日本的他们所强调的一生玄命，我一辈子就只做一件事。我就专注做一件事，所以他现在目前也是全球唯一一个从冷气的外观到里面的钢管，甚至冷媒压缩机，从头到尾都可以自己做的一家企业，而且这个企业全世界只有一家，就叫做日本的大金。台湾的大金呢，是苏先生他们代理的，苏一仲。然后呢，微大金新大金，对对对，那大金那当初他要进这样子的一个代理，这样子的一个高价的
一个冷气，其实是有遇到很多困难。如果各位想知道他的一个一路走过来的话，他有苏先生有出一本书哈，大家可以去找来看一下这样子。对，这就是专一只做一样东西。二十几年前他进口，因为他投达的关系，他日本关系很好嘛，所以他进口的时候，那时候因为第一个他贵，第二个他大部分都分离式的，那台湾大部分都是窗型，对，所以分离式的那时候还不是很流行。但是后来现在很多豪宅你没有分离式不行啊，对，一定要没有声音嘛，而且它变频又是变频，对不对？对，所以它刚好切入到潮流。那我想问一下，就是说，京都有个茶叶罐，一个茶叶罐也可以成为神话哎。这真的是哈，应该是刚刚我们在讲说那些百年老店啊，你刚才这茶罐啊可以做到142年哎。一般我们在讲说茶罐啊，就是装茶叶那个茶叶罐，我们通常用过就丢了嘛，那大概也没什么了不起，不是用纸做，要不然就是用铜罐去做的。可是京都这个开化堂这一个做茶叶罐的，你知道他常常有一个生意会上门，就是说孙啊或者孙女拿着阿公的那个时代的开化堂的那个罐子拿来修，说拜托你搞到修理哦，好不好？因为这是弯刀的传家之宝，一个东西可以做到传家之宝，你知道它有多了不起啊？大概可以从这几个图就可以知道，就是说，所以其实我们里面只要装一点什么立顿红茶，也变得很高级。立顿塞哦，这真的是这样。所以说，美姐你真的说对，因为它非常的防潮，所以听说像爱马仕跟我们台湾的王德传的那个罐子。顶级的罐子也跟他们做定制。好，那它不一样在哪里？一般人家罐子都用陶瓷，用陶瓷，然后再加上镀锡去弄，可是它是用铜跟黄铜加上镀锡去打造出来，所以它的东西就比较轻量。我这边有一个，但不是开化堂的，可是这种真的给它轻。可是你知道它的绝妙之处在哪里？密合，对，因为你知道吗？它那个听说那个开化堂的那个罐子哈，你瓶身长那个瓶口。你这样子慢慢的放下去，它自然像油压一样啊，那个咻啊，然后就把空气给挤出来。可是你知道这有多难吗？包括从它的开模、它的注压，然后它的选材，听说它最微妙的地方就是说，用秋钢嘛，用手去敲的时候，它是怎么样去判断它的力道会不会太大或太小？是听回音。就是敲下去，然后那个回音，那个老师傅就嗡嗡就知道，就是说我这个力道要怎么去修。所以你可以知道，就是说这是也是日本职人的另外一种表现。所以点来买不得有看有康博顺的物件对不？有啊，对不对？啊，对不对？那超强的毛巾，这也可以讲吗？很多人去日本是买毛巾的。对，而且我其实手上就摆了两张，这两个就是日本毛巾，它很小，而且说真的，非常的好用哈。那我们先谈这个毛巾，这个是包括 Burberry 跟这个 Celine 都是用它的制的毛巾，它叫做精致毛巾。其实我们这次去日本，第一次我去日本玩，就是为了去买日本毛巾的。好，这个我，而且你知道这个毛巾，不要小看这条毛巾，这条毛巾有多少历史？它是1894年就开始制造毛巾了，它叫精致毛巾，不是它这个不是一家公司，它是一个区域，大家都共同叫做精致毛巾。那为什么会这段历史呢？因为你知道，在日本他们工业革命以来哈，他们这个毛巾的生产就一直有存在一定的一个销售量，可是到90年代到2000年的时候，因为中国开始大量生产毛巾，曾经最惨的日本的毛巾市占率只剩下9.4%。可是这么好的毛巾，它形容是你的婴儿在身上都有极度的贴合感，而且快干。然后重点事情是它可以在5秒钟之内完全吸水下沉。它是这样子啦，这个毛巾放到水盆里面，放上去之后5秒要下沉才有符合它的吸水性。是的，所以你知道有时候台湾，我们有时候去，有时候住饭店或者说我们自己有时候买到那个浴巾啊，你一擦完你都觉得好像没有擦干净，有没有？它没有，有一种毛巾看起来也很厚哈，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它就它好像加人工纤维。嘿，你又跟我切开卖，尤其你切玻璃上怎样？玻璃一擦下去上面还有水渍。我简单来说，你看我这条毛巾其实一般会比别人毛巾厚度，这是日本买的，好还来得薄，可是它的吸汗力完全不输给我每次带的庞大的毛巾，所以我可以一次带两个手巾，也不会觉得我的这个口袋很厚。可是我要说的重点在这地方，它为了让它手巾让全世界都知道它的毛巾是知名的，它还设计所谓的品评大师，全世界只有5位而已，它要去品评，以前就有12项品评毛巾，它现在有15项，强调一件事，连婴儿都感到温柔跟体贴。OK， 好，这日本讲完了哈，接下来讲德国。世聪也是很败家了，我只能这样讲。OK， 待会来看他败家什么。
场啊，世聪嘞，照起啊，来喽来喽。哎、欸，小心小心！哇哇！哎、欸，你的戏份最近真的很多哎、欸。因为这是我的东西啊，所以我也有一卡、這個。你有一卡这个、嗯，这个是德国的 Remova 的这个行李箱。事实上，大家都知道，德国 Remova 是可以说是也是用职人的精神在打造他们的这个行李箱。我们看今天我还为来大家带来两个这个 Remova。事实上，我大概有5、6个到7个这个 Remova 的这个行李箱。那为什么我喜欢 Remova 的这个行李箱？第一个当然不用讲，它这真的是非常非常坚固。我用过很多行李箱啊，第一个这种拉杆是很顺的拉杆，再來就是轮子，轮子的话我刚才从这边从那边那个地方滑过来，我只有用一次，它就可以滑很远。我通常在机场的时候啊，都是喜欢坐着，然后一路滑，滑就可以滑一次，滑就可以滑非常非常远。我们在机场就最怕看到这种旅客。还是OK， 真的很怕被冲撞到。然后还有一个我觉得也很有趣，就是这样转，它可以转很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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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行李箱不是这样用的。没有，这个就告诉你说它的很方便，很方便，而且它的轮子啊，怎么转都是转，都是不会坏掉的。但是我跟你讲啊，这一款是因为是登机箱，它不太会有什么坏掉。对。可是我的这个呢是有被撞凹。对。因为这边这个脚胶会被撞凹，那还好它会帮你去，因为你在台湾买，故意用丢的了。你在台湾买的话，它会帮你重新装回来。它有全球保固。我有一个冰箱，就是它有最近出了一款冰箱，然后那个盖子呢，那个地方呢就凸掉了，那样子也是。所以其实再好的行李箱有时候那个在输送的过程那边难免都会受损。对，那我们但因为它很像我手不太好的话，对我来讲它很省力。对，没错，它拉行李的时候是真的非常好。那这家是诞生在德国，为什么它会开始做这个铝合金的这个行李箱？其实它在二次大战的时候，那是所谓的那时候做行李箱的木材啦，还有那些皮革全部都坏掉。那反正他在说，在这个工厂被炸掉的过程中间，他发现到只有铝没有被炸掉，所以他决定开始做这个铝合金。那铝合金的话，你看它有这种沟槽的设计，这种沟槽设计其实是以前德国运输机的这个设计。那为什么要用这样设计呢？听说它这样会让这个整个铝合金更加的坚固，对，所以他开始用这样的设计的方式。那加上说未来有很多的这个特殊设计，譬如说这个行李挂钩，这也是 Remova 自己设计出来的。这个我必须讲哦，这个好看而已，这个撑不了多少重量。对啊，撑不了，但是也是一个蛮特别的。你看它在台湾的年营收，光靠三个手提箱啊、行李箱啊，破了这个千万。对，也是以前我们觉得买行李箱都买那个1-2千块就不错了，对不对？可是现在开个信用卡送一个行李箱，对。然后现在既然也就是说，其实大家对东西就是我不要那么多行李箱，我有一个好用的就够了，对不对啊？所以这也是告诉我们说，你很认真的做一种贯彻一种精神在你的产品里面是会有市场的。那除了另外这个德国的 Remova 之外，听说对德国的锅具也很疯狂哦。台湾哦，对德国的一个制造的东西真的很疯狂。我们知道德国的一个餐具哦，它有三大品牌，双立人的刀，然后呢这个完美福的餐具，然后菲士乐的锅。结果我们国内哦，就是全年在去年的9月哦，就是几点就可以送这个完美福的压力锅，结果本来预计是20,000个，短短的3个月竟然卖了22万个。结果完美福的那个厂长说，那等于我1年的产量，我根本交不出来，所以很多人就拿到那个券了，要等6个月以后才能够拿到。那完美福他目前来讲到现在164年，164年他专门制作的就是餐具，所以他的餐具都比别人贵，因为他做的餐具就是艺术品，他不是一般的一个餐具。他的餐具很有名。对对对，那锅是后来才加上锅的。那其实目前来讲，有60%的一个德国的家庭都是用完美福的一个产品。那我们再来看呢，菲斯勒的锅，它是真正的锅哦，哇，这个是174年，是目前来讲德国最老的一个餐具的一个工厂。它的锅好不好？问爸爸就知道。因为爸爸就妈妈不在台湾用锅嘛，那坏的锅哦，跟他碎的碎开红的啊，他的锅就真的是艺术品，一个锅竟然9000道的工序，哎，你看了这个红的9000道，不重要，这什么东西？1900万，这什么东西？哦，这个是在去年双11光棍节的时候，大陆他就第一个用这菲斯勒的锅，有一个锅430万人民币，大概讲你是有怕唔对，会不会多按2个0啊？真的就是这一个锅，它的把手，我们看这个把手有没有？这两边的把手，
是多少？738公克的纯金打造，然后上面镶了13克拉的钻石。这100多年里面，一共卖三个，1、2、3。那第三个就是去年在大陆卖的，用劳斯莱斯送到你家，给你鉴赏。大陆很疯这个锅子，所以大陆的这个旅游团出国都买这个锅子，一定会带。那这个锅子呢？这个锅是收藏品，这已经 不可能拿去用了。那其实你看到德国的一个职人精神，它最主要就是第一个是耐用，第二是安全，第三个呢，它会考虑到你使用者的一个精细精美。它一个锅可以用100年，那有很多人就问他说：“你怎么那么笨？人家日本的锅一个锅20年呢、啊，那你100年，我买你一个锅就不用再买了。日本人我可以买5个锅啊。”你说你不知道，我们从二战到现在，只过卖1亿个锅，全世界因为我们的口碑，还有70几亿的人都想要买我们的锅，就是职人精神。20年以后，你任何一个零件不见了，它都有备品，你不要说一个零件螺丝没去啊，打电话去，没啊，那个店我没你做了啦，要换新的，我们台湾的锅都这样子，对不对？我记得在青岛，青岛以前是德国人他占领的，青岛的地铁发生了一个什么，一个轨道上的一个沟沟啊断了。地下道了，地下道、就打电话去德国嘛，一共你在第几个闸门往前30公尺里面有一个箱子，打开里面有一包，里面所有的零件都在里面。对，结果一打开以后，所有零件都用那个牛油啊，用牛油很厚的牛油包起来，拿出来还是新的。所以就是德国人的工匠精神。所以德国人他们的 CP 值在于，实用，而且是东西真的要好。好东西，所以不是说便宜漂亮就是 CP 值。他们不注重外表。我觉得欧洲都这样啊。我今天这边特别讲，虽然这个不是德国，但是是瑞士的。是 OK 好，我必须讲这个锅，对不起，这个因为今天临时拿来啊，没有洗得很干净。这个锅我用了16年。太好用了。我这个锅用了16年。对对，来你打开 ，OK。好。哇，刷得好干净啊。不用刷。不用特别刷，不用特别刷，16年，我没有骗你啊，这个我的粉丝都知道，我这个锅用16年了。对，然后打开，然后这个你看，我这个从来不用去螺丝，从来不用去酸它，对，它就是很稳，很稳这样。所以你看，你再盖起来，所以各位你买锅子的时候，锅盖要够高。对，懂吗？这样子我放东西的话还盖得起来，它可以当蒸锅。对，如果你太平的话，你没有办法当蒸锅，所以这个一锅可以好几用。好，打开。然后呢，各位，这个地方才是它的细节。所以为什么我说有时候我们爱一个东西的人，我会去看它的细节。你有没有看到这里？其实是有一个，它这边因为要绑住这个，要绑住这个钮嘛。你懂我意思吗？你看，哎呦，这还有一个皮啊，拜托。焊接点。可是你看这边看不到焊接点，完全没有。它把它包起来，有没有？对。台湾的都有焊接点，这边应该有个点，这边有个焊接点，有没有 ？OK， 好，但是你这边看不到，看不到，把它，所以你这样就不会卡蜡色。所以这个锅为什么会很好洗？各位，你知道你有做锅子就知道，这就是一个非常困难的一个技术。还有，它这个是手工打造的，这边是手工做的，所以各位，哇，非常顺，就是对。你感觉揪到的都可以拉好，这个这么斜的，这么斜的，也可以，就是它的这个幅度非常非常的好。OK， 开一个自己的玩笑，我婚姻都没有维持16年，锅子跟了我16年，哇，所以有时候就说各位，你一定买一个这么好的，你虽然当时超过10000，可是16年来，你看你换的锅子绝对不止10000。所以免得我们不应该再一直在要求所谓 CP 值，因为 CP 值应该要求高品质。高品质，对，所以这是这个瑞士的 Corincon 的锅，是啊。买锅子真的可以参考我的意见，我有100多个锅子，表我就不懂，是没有。刚刚美人姐讲到的是瑞士跟德国的 PK， 我要讲的这个也是哈，就是说德国一般我们在讲到说，表啊，你应该是高级表都是瑞士嘛，怎么会去讲到德国？可是我要讲的这个朗格表哈，它真的很了不起，因为你知道吗？瑞士每年不是都有那个日内瓦的高级表展，通常都是那个瑞士表的一个天下。可是你知道吗？它居然可以允许一个德国的一个品牌进驻，而且
听说那个日内瓦表展的那个官网，还在他的在这个朗格表的发表会还去直播哦，然后引起疯狂。听说他有一次最炫的就是说他去参展的时候，结果德国、奥地利跟瑞士的厂商要去抢他123只表啊，大概不美白嘛，用除以三啊，那除的没法都平分。后来是用怎么样？就临时用那个火柴棒。去挑考啊，看上卡等卡带，然后比较长的那个就得标，所以你就会知道，就是说，其实德国的工艺也是真的非常了不起。可是大家会觉得很怀疑，它到底有多了不起？首先呢，它有一个非常特别的，就是说这家公司只生产机械表，而且它只生产机械表，它的表面哈，它的那个表身一定是用黄金或白金这样的一个贵金属去打造，而且它的机芯一定是自己制造，而且它的机芯呢不但自己制造，而且一定是用特殊的仪器跟特殊的机械啊，然后再用人工去磨，所以是非常的讲究。有一个意思是最特别的，就听说哈，因为我们知道这个机械表你要那个就是有所谓的几链几链嘛，然后他们就研发出有一个31链的工。你上一下发条哈，31天唔能个重新再去上发条，而瑞士只有10天，它是研发到31天。可是呢，这个东西还没有问世，为什么？因为就听说有台湾的厂商去问他说：“啊，你什么时阵哈开始问世？”结果他的答案是说：“哈，要2年。”为什么？因为他说每测试一次。大家去高位对吧？可是他要测试24次，他才会去问世。所以说，其实你就会知道说，德国人在整个的那个整个工艺是非常讲究，而且听说这个非常的限量，他一年哈大概只锁定在大概1000枚左右。是是是 ，OK， 好。那么这个还是蛮得意，造型不错哈。而且你看这边有凹槽有没有？我是不是？好难。非常好拿呀、OK， 好，那么接下来要告诉你中国制跟德国制有什么样的不同，好不好？待会回来。这些年，这个 Made in China， 他们也是有在要提高品质，对不对？对，尤其他们在工业上，对。对，可是我有时候往往就是说，哎，这个比较精密度来讲，还是有一些要进步的空间。对，尤其是那种小零件，像今年7月啊，像印度他们自制的研发了一款所谓的榴弹炮啊，他们花了20亿美金哦，结果试射的时候发现失败。然后发现原因是什么？是用到中国制的这个所谓的轴承，他们原本是要用德国制的轴承，但是不知道为什么供应商给他们中国制的，所以导致他们这一次的试射那个榴弹炮是失败的。那德国人为跟中国制的轴承差到哪里啊？其实先前网络上有一个流传，就是有一个人他拿就是中国制的轴承啊，自转一下子。一秒钟就自停了，就会停下来。但是他换德国制的那个轴承啊，转下去，转了30秒都还不会停下来。哎，就可以看出这种小东西啊，中国制跟德国制差异竟然会这么大。那话说回来，为什么德国人会这么重视这个轴承啊？是因为他们在二战期间，其实成也轴承，败也轴承。因为当时德军在跟美军打，因为他们是轴心国，因为轴承它会攸关整个的一些武器修复的一个速度。当时的美军就觉得很纳闷，为什么我打下德国的坦克，打下德国的飞机，过没几天又有一台出来了。他们后来发现，原来是他们轴承的制造能力很强，可以让他们的武器修复的速度非常快，所以后来美军就不惜动用的大概200-300台的飞机，牺牲了970名飞行员，就是要炸掉你的轴承的制造中心。就一炸掉之后，德军开始全面溃败，是因为他们的武器就没有办法在那么快的时间内修复完毕。所以其实你看，光是这种小。